如果此时有一盘做好的蛇肉摆在你的面前，你会作何反应？是尖叫着逃跑，还是坐下来大快朵颐？对于怕蛇的朋友们来说，恐怕看一眼都要做好几天噩梦。但是蛇肉却是广东、香港等地人最喜欢吃的野生动物之一。其实野生蛇体内携有大量的寄生虫，包括蛇形虫、曼氏蝶弓绦虫、引孢子虫、鄂口线虫、广州管源线虫、线中直孔绦虫等，这些都是人畜共患型寄生虫。一般的烹饪，特别是烧烤，不能完全杀死寄生虫等，吃的时候很有可能被感染，感染可能导致腹膜炎、败血病、心包炎、虹膜炎等，损害多个脏器，危及生命。蛇身上寄生的蜱虫是许多病原体的传播媒介，人感染后主要表现为发热、乏力、恶心、呕吐，部分患者还可出现皮肤瘀斑、消化道出血、肺出血等，严重者如治疗不及时，两周内可致死，死亡率高达 30% 以上。猎头鼬也是蛇体内主要的一种寄生虫，这种寄生虫若进入人体内，会引发红肿热痛、全身不适，寄生在人皮下、眼睛、内脏器官和大脑内，严重时可危及生命。另一种常见的寄生虫是绦虫，作为一种肠道寄生虫，绦虫主要以大著称，比人类的身体还要长，然而它们却能在你体内藏匿数年，而你却毫不自知，直到有一天你头痛难忍、恶心欲吐、倒地抽搐，才会被医生告知有异类入侵。野生蛇身上还携带可传染人类的病毒。这两日，知名科普期刊《科学人》23号转载一项研究显示，引发武汉肺炎的2019新型冠状病毒可能是寄生在蛇身上再传给人，包括雨伞节及眼镜蛇。虽然目前不少专家质疑该结论的合理性，但是并没有结论表明蛇并不是中间宿主。还有一些喜欢吃蛇皮的朋友也要注意，最好不要再吃了。野生蛇皮里存在病菌寄生虫的可能性大，如果寄生虫没有被杀死而食用，可能带来健康问题。凉拌蛇皮尤其需要注意，对于一般的寄生虫，专家认为需要至少90度以上温度的水中煮数分钟才能被杀死，